了改善纹身的颜色，您可以准备一勺糖和适量柠檬汁。两者混合，用棉签蘸上混合物，轻轻地擦拭，这会增加对比效果，并且防止褪色。等待海纳干透很重要，全程20分钟左右。等到纹身干后，为了达到效果，还需要等待30分钟才能把混合物刮下。